当我在剪片的时候，我经常会出现一种情况，就是我希望我的音乐在某一个点突然停止。但是如果说我们就简单的把这个音乐卡掉，那么效果是这样的，是不是有一点感觉怪怪的？如果我们让我们的音乐像这样停止，那么感觉就会好多了。怎么样？是不是两种不同的音乐停止效果质感是截然不同的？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带来一期简单的教学，来教大家是如何做这种音乐的回声停止效果的。我是咔咔的老吴。在影片开始之前，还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多多支持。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让我继续做原创最好的动力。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好，现在我们来到电脑上，我们打开 Premiere， 现在是一个空白的一个时间线，我们把我们的这个音乐拉进来。好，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个音乐。好，现在这个音乐音量比较大啊，我们把它降低一点音量，我们在这个效果控件里边把它拉低一点，调成-5吧。我们再听一下。这个音频如果是纯音乐的话，到-6到-3之间是 OK 的哈。那么现在我们想让它在中间的位置停止啊，比如说在这个范围内附近停止，那我们要做的事情是找一个重音节，就是一个鼓点，就是咚或者嘣或者嗡这样一下。我们来听一下。哎，听到这里吗？你看波形也是能看出来的哈，在这里我们把它拉大一点。可以看到这里明显的是从一个比较平的地方突然出一个重音哈，那基本上你看波形就知道这里是一个重音，或者说这个地方是一个重音，对吧？这一个高峰，然后低谷，这是一个重音音节，我们再听一下，对吧？这是一个重音音节，那我们就拿这个重音音节来举例子吧。我们要做的是把这个重音音节完整的截取出来。那么在这个重音开始之前呢，我们可以剪一下，然后呢，在重音结束呢，大概是这个位置哈。我们再剪一下，我们把后面的右键这个 enable 就是启用，把它取消启用在我自己的快键里呢，就是 NB 快速的启用和取消启用。我有一期教大家如何提升剪辑效率，提升10倍那里介绍了我自己的一套快捷键的这个预设，大家可以去下载我的这一套快捷预设我已经使用了16年了，就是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方便的，只需要一只手就可以掌握所有的你常用的操作那么我们现在再听一下，是不是完整的截取了这个鼓点，对吧？就是咚一下，我们再听一下，对吧？听到了这个咚一下，就是截取一个鼓点然后呢，我们要做的是把后面的部分框选，然后呢，右键有一个 nest 是什么呢？就是叫做嵌套嵌套其实大家听起来好像很难理解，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把这个时间线想成一个盒子。那么呢 ，nest 呢就相当于一个小盒子。比如说，我现在要把这2个音乐片段装在一个小盒子里，那么我就右键nest， 然后呢，他问我新建的这个小盒子的名字我们就默认的 OK。你看，现在刚才是2段素材，现在变成1段素材了，对不对？那我们双击它，你会看到，在这个里边呢，还是2段素材，对吧？然后呢，我们再切回来，我们看这段素材叫什么名字？叫这个 nested sequence 10，对不对？它就是一个单独的时间线，我们双击进来就是它的时间线。只是说呢，我把这个小盒子呢，或者把这个时间线呢作为一个整体然后把它放在了这个大时间线上。最外面的这个大盒子呢，就是 C0099 这个时间线，这个大盒子，对吧？其实很好理解那么我们为什么要把刚才的2个小段的后面的这段，就是这2段小段，把后面这段取消启用之后，然后再把它嵌套到一个盒子里呢？我就是希望这个鼓点在这个鼓点播完之后，可以继续往后播放让它有一段时长。这个可能大家比较难理解我们来举个例子我们现在来播放一下，听一下看，当它播完了之后呢，这个还会继续往后播，对吧？那如果是没有它是什么效果呢？我们来 Ctrl Z 取消一下。现在呢，我们那个盒子没有了，对吧？我们单纯的把后面删掉，然后呢，我们再播放一下是什么效果？到这停止了，对吧？那我呢，如果说没有后面那个长段呢，我们只是单纯的对它进行一个嵌套呢，
我们来试一试，你会发现，哎，嵌套之后的这个小盒子就只有这么长，你想把它拉长也是拉不了的啊，拉长拉不了的。所以呢，有这么几个办法啊，有这么几个办法，我们把它撤销一下。要么呢是你把它拉长啊，截断，然后呢把它取消启用，然后呢再把它整体做一个嵌套。哎，这样它就可以在播放完之后继续往后走了。我们听一下，对吧？你看它继续往后走，或者还有一个办法就是把它删掉，对吧？你单纯的对它进行一个嵌套，然后呢把它装到一个小盒子里。现在小盒子只有这么大，对吧？那我们双击它，然后进到这个小盒子里，然后找到最前面这针，对吧？然后呢复制我们现在已经有的这个素材，把它往后拉到很远很远的位置啊，把它拉到很远很远的位置，然后再拉到这里啊，看已经拉了出来13秒了，对吧？再把它取消启用啊，然后呢，我们再回到我们这个大盒子里，然后我们再拉这个小盒子，它就变长了。为什么？因为我们这小盒子变大了，对吧？那大家呢，只要找这个自己觉得最舒服的一种方式就行了，对不对？其实你不管用刚才我介绍的哪一种方法啊，出来的效果都是一样的，就是用一个你最舒服的方式就好了哈。那我就给大家说一下我最舒服的方式啊，我们还是把它拉出来啊，把刚才这个鼓点啊剪出来，然后把右边呢右键啊取消启用，对吧？然后呢框选，然后右键变成一个小盒子，对吧？给它做一个嵌套，叫 nest， 然后点 OK。好，这就完成了我们的嵌套的部分。那么我们再听一下，对吧？你能听到最后一个嘣，一个鼓点，然后就结束。那么我现在需要这个鼓点呢，有一点回响，对吧？像咚嗡嗡嗡嗡嗡结束，对吧？那么我需要给它加一个回声。然后呢，我们在左边的这个地方啊，找这个两个小箭头。找到它一个叫 Effects， 叫音效。如果你找不到这个呢，你就在上面啊 Window 里边找到这个 Effects， 在这里哈，我点它。好，点它之后呢，我这里已经找过了哈，那我把它删掉啊，重新找，叫 Reverb，R-E-V-E-R-B 啊。然后你可以找到下面有一个叫 Studio Reverb， 然后我们把它拉过来啊，放到这个我们已经嵌套的这个后面的这个鼓点上哈。拉过来之后呢，你再选择它，你就在这个叫 Effect Controls 里，就是效果空间里边，你就可以找到我们刚才加的这个效果，对吧？叫 Studio Reverb。如果你找不到这个窗口呢，你就打这个 Windows， 然后点这个 Effect Controls 就可以出现我们这个窗口了哈。然后我现在要给它加一个回声，对吧？就是刚才这个回声。那么我们现在默认的这个属性，我们听一下哈，几乎没什么效果，对吧？然后我们呢点开这里有一个叫自定义设置啊，我们打开它，然后呢它这里有几个这个预设啊，就是 preset 就是预设，它事先的软件里边已经给你调好的一些设置，就省得你这么多参数一个一个选了哈。我们点开这个箭头有一个叫做 Great Hall， 就是一个大厅啊。你想想，你要想产生回声，你要在什么环境里？要么在大山里，对吧？要么在一个非常大的大厅里，空旷的大厅，这样才能产生回声，对吧？我们就选择这个 Great Hall。选择它之后呢，你看这个参数自己就变了，对吧？然后我们再听一下，听到了吗？有一点回声哈，再听一下，往前一点。现在其实是 OK 的，但是我觉得这个效果不够完美。那我有一点点自己的习惯啊，就是大家去借鉴哈。我不一定我的就对，但是我只是说我自己在做这种事情的时候，我会有一些自己的习惯。比如说，我会觉得这个回声有点小，你再听一下。对吧？这回声有点小，我希望让它这个声音再大一点。那怎么办呢？我只是需要把后面的这部分把它音量调大。你可以在这里调大哈。我有一个快捷键呢，就是快速调大，就增加这个音量的增益啊。我就摁 Z 啊，摁 Z 这是我自己的快捷键啊。然后你可以在我刚才说的那期节目里边去下载我的快捷键。然后我要把这个音量调大一点，那我调到5啊，增大5个 dB 的音量。然后呢，我们再听一下。对吧？这个音量我觉得匹配上了啊，前后这个音量是合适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好像这个回声不是很强烈哈，再听一下，对吧？其实还可以。如果你觉得这个效果 OK 了，那么这个就做完了，我们这期教程就结束了。只是说我自己个人对这个效果，我还希望它回声再稍微大一点点啊，再大一点点。那么这里边有几个参数啊。
一个是这个你可以看到这个房间的大小啊，你可以在这里边调。然后呢，比如说我们给它调的大一点，现在是70啊，我们调到100，我们听一下什么效果啊？对吧？我觉得好像稍微短了一点啊，我们再 Command Z 啊给它撤回。然后除了这个房间的大小呢，我们是可以调整的。我们还有一个参数，我觉得特别的有效果啊，就是叫 Early Reflections， 就是什么提早的一个反射或者什么的啊。我个人觉得调这个参数出来的效果会更好。那我们先做一个对比啊，我们听一下我们不调之前是什么效果。啊，我们再听一下，我们把它加大一点啊，比如说加到60吧。哎，能听出来有一点点不同吗？那我们再调大一点啊，调到100。我觉得好像100效果好，对不对？这个效果呢，其实没有一个所谓的对和错啊，完全就是你自己的感觉，你觉得什么样效果好？那么有很多朋友说，你能不能就直接告诉我一个参数就好了啊？我不用这么麻烦，我每一次要再重新听，我每次要听这个效果。但是我想告诉大家的是，不同的音乐，它的节奏是不一样的，它整个这个风格是不一样的。我们没有办法用同一套参数去套所有的效果啊，去套所有的音乐，所以。大家要知道，你想要什么样的效果是在哪个参数调的。那么具体再去做这个效果的时候，我们要去不停的听啊，不停的去试大小、大小、大小，然后找到一个你最完美的参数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去记这个参数哈。那我们再听一下。哎，我觉得这个效果就很不错了哈。我们来拉一个画面来试试看这个音乐的效果怎么样哈。我们把它拉过来。把这个画面摁我的快捷键 A， 或者说你可以右键啊来调整它的速度，来调整它的速度为50%。好，现在我们就给小姐姐做了一个慢动作哈，然后我们在这里呢把它做一个截断，我们来听一下现在这个音乐停止的效果怎么样。哎，我觉得这个效果就是我想要的。好，这样我们的效果就算做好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如果今天的影片呢对你有帮助，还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多多支持。如果你在做的过程中遇到任何的问题，也欢迎你加入我的微信群，在我们微信群里大家一起相互交流，或者在影片下方留言来告诉我，我都会及时的给大家进行回答。那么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我是每周给你带来 YouTube 运营和推广干货的卡卡的老吴，我们下周不见不散。